怎么还是过不了如来佛这一关啊？这攻略根本没用啊！糟了，我还没到位色，还没到位色，我已经3点半没到位色了。那个小你不要走，不要走啊！奇怪，这里是哪里呀？好臭哦！你即马伫粪扫山内底，为什么我会在这种鬼地方？你无做好粪扫分类，造成地球粪扫过多，上天要甲你关伫遮500年。是什么？500年？师兄，师傅说的话你都没有在听。靠！你看，我都有做好垃圾分类，让垃圾变黄金。不好意思，放错了，这个才对啦。这才是黄金哦！一手得意了，佛祖快救我！你罪孽伤深，连佛祖嘛无法度救你咯。你好好忏悔吧，阿弥陀佛。不要走，佛祖快救我！哎呦，师兄，不要再丢了，拜托，我快被压死了，不要再丢了！哦，还好，只是一场梦。爱护地球，请随手做资源回收。